之间的开水，就沸水是吧？对对对，沸水。哎，先浇入少许的沸水呢，要用专用的这种工具去不断的搅匀。嗯，这时候呢，可以称之为水化的第初步阶段。嗯，哎，因为这个面粉呢里面有蛋白质。嗯，其实大家有时候很疑惑，就是说那个烫面啊，有的时候吃出来那种筋性，它是发生的物理反应还是化学反应？这其实是一个比较复杂的化学、物理还有生物变化的过程。化学物理生物，它肯定是化学过程，因为这个蛋白质呢，在这个高温当中肯定会变性。嗯，稍微它应该这个水啊，它是沸腾的水，就90多度了，就应该在98、99了，肯定到不了100度。嗯，这是常压下。嗯，所以呢，这个蛋白质呢就变性了，变性了就结构又变了，就变成有一些面筋的。刚才。这个它就是因为它在高温就会变性，对，是吗？高温就会变性，所以会产生这种雪花状。是啊，就现在这算雪花。对对对，我们吃的那个疙瘩汤之类的，它不是烫面，它是普通的凉水，是吧？对对，那是用凉水和出来的。现在我们弄出来这个状态，这个面筋出气的感觉，就有点像我们做疙瘩汤的时候那种形状。是是的，是的。但是呢，这个热水在这个面团里面呢。你热水如果加的太多的话，你做出来半汤面会偏软。哎，也就是说，在这个半汤面里面，这个热水是起着软硬的这个决定因素啊，就是纯烫面的，它特别软。对对对。所以现在你要加一点。而且是可塑性比较强。就是做全汤面的话，可塑性比较强。就是你捏出什么形状，它就是还会是什么形状。这边呢，我们为了保证它软硬合适，所以说在加完90度接近100度的水呢，我们之后再加点凉的温水。对对对，其实呢，加凉水的话，是决定这个面团的是否有咬头。筋性是否强？因为这个蛋白质啊，它比较吸水，一吸水吧，这个凝集特别容易好聚集在一起，聚集就生成一个面团了。对，好，给它团起来，这就 OK 了。对，另外这个淀粉呢，它也容易糊化。对，容易在这个温度这么90多度的时候，它又容易糊化，加上淀粉，加上蛋白质，就特别容易形成这个面团。是这样。而且我觉得咱们明白这个原理啊，就更知道该怎么操作了。既然说我们是蛋白质会在90度比较高温的条件变质，所以说你想吃那种比较变性，然后它会比较软的那种的，你就烫面。是。如果你想吃那种口感相对来讲硬实一点的，是吧？对。我们就直接用温水调就行。用温水，但是呢，它的性质是不一样。你反而调出温水面团呢，它造出来可能会出现粘牙粘牙的现象。吃起来口感不好。所以说一定要先用开水，要开水先让它变性，然后再浇入凉水。所以说是好事不怕多磨。对，所以说你尽量是要专门的去用分类的水去做。好，刚才说到了一个水化的作用，是因为是它初步了这个面团初步形成了阶段。但是呢，随着时间的增长呢，随着水分逐渐的往内部面粉内部渗透的话，它会形成一定的面筋。所以说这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面团。这是第二步。但是呢，在第三步过程中，你面团和好以后，再经过一定时间的醒发。因为它里面的面筋网始终是紧的。始终是紧的，你经过稍微让它休息一会儿，它的里面的面筋网得到松弛，你做出来的成品它是最佳状态。面筋网就是刚才咱们烫出来那个面那段就属于面筋网了。对，它比较密实那一块。如果你横向切一段的话，看得比较密实，那就是它里面的面筋网存在的那一部分。OK， 好。其实你看今天我们这个饺子呀，做出四种花样，但是馅儿都是一样的，是吧，程老师？对对对。你有给大家准备韭菜、木耳、鸡蛋，对，很明显，这个就是三鲜馅儿的。对。一会儿看看邵老师怎么给大家变出四种花样来。不过一看到春韭菜，我发自内心的就觉得特别的舒服，因为春天是最适合吃韭菜的。因为有人说，好像吃韭菜在春天能够让我们阳气生发，对，是天人合一的一种表现。是，春天啊，它是一个生发的季节，所以我们在选择食物的时候呢，也应景，对，是吧？还得应季节去养生嘛。这个韭菜是春天生发之最好的一个食物，它是温和、非常温性的东西。大家记住的一点是，所有食材当中都是非常温补的，就温性，就是偏一些中性。你看，我们说寒热温凉，是吧？都它偏一些中性的，它是中温性的。所以呢，大家不用担心，哎呀，我韭菜吃多了是不是会上火呀、流鼻血
学，那个不是，那是菌补。嗯，你像我们吃人参那是种药物了，对，是菌补，补的就补大了，补的火的。嗯，食疗是最为安全的一种，这就是蔬菜，没问题，非常温和，而且还能够提升我们的阳气。是是是，春天多吃一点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调馅工作。对，调馅。这边我看您盖了个毛巾，您要给它做？这是醒面的过程。要醒多长时间呢？醒5到10分钟就可以了。5到10分钟，对对对，正好这时间我们开始调馅。调馅，好吧，来，把这个小盆儿给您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先要把韭菜先洗净。嗯，蔬菜任何的最有营养的做法呢，就是先洗后切。对对对 对, 对，这是科学的烹调方式，先洗，洗干净了再切。为什么？因为在切的过程当中啊，如果你后洗呢，嗯，你这个营养素呢都水溶性的，尤其是 B 族啊，这么好的 B1 和 B2，包括叶酸，你全部的流失了。嗯，就是说，另外呢，它里面还有丰富的 VC 和一些个抗氧化的物质都给氧化了。哎，所以一定要是先洗后切。嗯 ，OK， 免得它那么多横切面，对，全都被水冲走了，嗯，水溶性的不好。好，好，这边要把韭菜切好，韭菜这个切出来的味道真的是很清新。然后呢，把韭菜切好的韭菜末，嗯，放入容器中。这时候我们该切下一个，就是木耳。好，提前已经切好了，这就给它放进去。啊，对对，好了，木耳放进去。嗯，然后下皮。下皮，下皮，嗯。然后把鸡蛋倒进去。嗯。哎呦，我觉得这个韭菜没鸡蛋，在一块儿碰撞不出来这种火花。火花，你看都是啊，有鸡蛋就更香了，黄金搭配了。对，调馅的时候呢，尽量顺时针调，嗯，不管是素馅荤馅都要顺时针调。调匀了以后呢，先定味儿。好，定味儿呢就用到生抽这个东西。好，我来给您倒了，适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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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最难掌握的量。这怎么样？可以可以 ，OK 了是吧？先倒一点，对对对，定定味儿。然后之后呢，嗯，因为但凡这种素馅呢，嗯，是需要提鲜的，嗯，那么呢您在家里如果不喜欢用味精这东西，嗯，可以适当的放一点白糖提啊，白糖的，对对对，我给您来一点，对对，好嘞，可以， okay， 好，啊，白糖提鲜的东西，提鲜的东西，最后呢再放一点油，放一点油，哎，调一下就可以了，嗯，用俗话说就是太鲜亮了，真的是这个味道，好，好嘞。一点点油就行了，一点点油就可以了，20克，因为呢这个韭菜呢会长时间它会沙下水里，对，它不容易包质，所以说稍微定颜色就可以了，入入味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时候可以我们直接和面，直接包质。好，这个每个面筋的大小呢是12到15克，嗯，尽量稍微小一点，那么呢你擀的皮呢稍微薄一点呢，你做出来了皮呢可能是透明状。嗯，擀好一个比较圆形的面皮呢，咱先做第一种饺子，好吧？嗯，第一种什么？第一种是叫做班碱饺，碱呢是方天画戟的碱，哦，班碱饺。哦，对，这种饺子呢，它造型是比较有特点。嗯，首先把馅放到中间，放湿了以后呢，班碱饺是需要分成3个瓣的。嗯，把馅塞好了。叫3瓣饺，来给来来来给大家细致的看一看，咱把它放开，你看现在这个样子呢是一个三角的形状，对，就是跟包糖三角是一样的，馅放中间，两边兜住，然后这边捏住一点，对，接下来您要改变，怎么改变？改变就是说，你要改变它的花边。嗯，哦，您这样推一推，来我试试看，这个我的手是洗过的，观众朋友们，哦，来来来，哎，就这样子推它，是不是搓一个？对对，搓一个，搓一个，搓一个，很好。有人说在面点师旁边看他做工作，就有一种手痒的感觉。对，郑老师是不是有这个感觉？因为大家都想去捏一把、揉一把，都想自己，这个，面是最好玩的，试试是吧？是吧？做好了以后还要再兜一下。哎，因为它这个叫做班碱饺，嗯，像那种方天画戟一样，嗯，所以说两个角是朝前的。哦，是这样。哎，如果你想给小朋友做一个山字，对对对，给小朋友做的话，你可以点俩黑芝麻在上面，哎，哦，可以称之为大象，没错，哎，对对对，比较可爱，你可是犀牛，你知道吗？对对对，很可爱，这是一个山字的造型，对，中间这边都是有那个褶皱的。嗯，第二种是哪种？来给大家做做看。好嘞，好嘞，嗯。首先呢，刚才也没有说，尖角这个皮呢，嗯，一定要薄，而且呢，中间和边上是一样厚薄，嗯，啊，就是一样的厚，一样厚薄，嗯，哎，对，这个第二种花样的中角呢，嗯，我们做这种鸡冠角，鸡冠角、哦，这个还真是要发挥这个创造者的这个智慧，啊，对，我们要造成各种造型的这个不同的。其实学过面点以后呢，就感觉回到了童年，为什么？就像玩橡皮泥一样，哦，而且面点也很活泛，对，是吧？对对对，你各种，
完全是施展才华的地方。好了，好，把这个边儿先兜住它，然后呢，拖出一个。停停，给大家拿起来看看，来来来，对对，这是什么样子？来，在我手上，您来试试看。哎，好。然后呢，再往里不断扯住，像搓鸡冠子一样。哦，这是像一个啊，你指的鸡冠是鸡冠子的鸡冠？鸡的，哎，对对。你以为什么鸡冠子？我以为是就是有一个鸡冠，你知道吗？有密室那种。这是我想象力更丰富一些，看到没有？这个真有点像鸡冠。好嘞，好嘞，下一个。再来一个，第三个，下一个就做这个白菜饺。白菜啊，白菜饺，白菜饺以前我们做过，都是用白菜，就是白菜包嘛。只需要啊，弄好馅儿以后，把它。馅塞进了，拢起来啊，这是哎，就像像烧麦之类的，对对对，白菜，然后正好中间露着馅的话，可以当它的花蕊点缀一下，像白菜，也可以是花瓶饺，对，可以了。哎，您说还真的有点像白菜，对，邵老师继续做，给大家看看，是不是钱袋饺？没错，就很可爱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太诱人了，我现在就想吃它的那个冲动，还得再煎一点。之前邵老师呢？为了满足现场朋友的要求，多做了一点。看到有这个啊，这个应该怎么叫月季花的，是吧？白菜一样，白菜一样，就很漂亮的。对对对，来吧，咱们现在开始正式的煎制。可以可以。今天我们用的电饼铛很特别的，因为大家看到这么好的造型，很担心它破坏造型，是吧？对对对。而今天这电饼铛它是一个可悬浮式的设计，就是你看它能这样起来，所以说能够让你的造型不至于在里面呢受到这个影响。对，来吧，那邵老师，咱就放在里面开始煎制。而且呢，这个电饼铛还有一个特性呢，是可以把它打开。打开以后呢，哎，打开以后呢，它是两个面都可以去制作品种了。所以说，煎饼果子一样。哎，一般这种电饼铛是最好的，因为它是足够深。对。所以做煎饼类的、煎饺类的，一般是煎两面金黄色以后，它是要加点水，哎，收收汁，或者是把它蒸熟了。所以说这种深度是刚刚好的。就像而且呢，对对，而且这边可以做。煎饺的同时呢，这边可以做饼，这种电饼铛还是可以多功能性的。没错，好嘞，好了。首先呢，把锅预热，这个呢，一般这种多功能性了，调到锅贴这个位置就可以了。锅贴的，预热好以后呢，把这上面抹上油。好，来一层油。这种电饼铛呢是采用了蜂窝状的，不粘锅的。对，它这样子底部它取的是好取。对对对。这个还是挺比较，具有自己独特设计的一个电饼铛。是是。应该这么好。上匀以后。等油烧热，可以把煎饺摆在里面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摆进去，油差不多了。我们要放进去这样煎它的话，中途需要加水是吧？对对。煎多长时间再加水呢？只需要把底边煎成一个金黄色就可以了。那估计也就是半分钟左右，一分钟左右。那快跟这个水煎饺是差不多了，对啊、是吧？生煎什么的。对，生煎。水煎饺还需要一个。勾一个淀粉糊是吧？对对对，这边是直接水直接放水了啊，水煎。那就等它一下，等它一会儿底部煎脆了之后，加点水进去，然后再需要煎多长时间呢？等里面的倒进水完全的收成蒸汽了，没有了就可以了。那一般的话，就整个过程呢就是十分钟。十分钟，那需要盖盖子吗？需要盖盖。盖盖子。像这种可以找一个比较透明的，或者是这样的锅盖。对，这样子锅盖，给它盖上就可以了。别忘了，十分钟到十二分钟煎制的过程当中呢。要加水的，这个水要慢慢的通过热量把它整个煎熟，等它十二分钟，一会儿尝尝邵老师亲手做的特色煎饺。将煎饺入锅后稍微煎制一下，倒入少许水，关上电饼铛，继续煎制十分钟就可以品尝了。好，现在时间到了，十二分钟刚刚好，把锅盖打开，我们可以享受一下美味的煎饺。对，这个煎饺跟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，我以为会是油油的那种。不会了，因为这是水煎的，完全没有太多的油分，所以说它显得还是比较干的。我们还是放了一层油的，是吧？哎，对对对，放上一勺水。来来来来来，上桌，我们就尝尝看了。好，这个取出来，底部会有脆皮，是吧？对对对，底边是金黄色。对，这种感觉就表面上它那个面的颜色呢，没有被油所染到。来，我们一起享受它。很好吃，里面很鲜亮。咬开之后呢，一包清新的气味就出来了。是，我觉得吃这个煎饺啊，跟我们吃普通的这个，饺子不一样在哪里呢？它那个软硬程度很合适。是，就是因为它那个方法是用案板烫面。对，案板烫面，是吧？烫面，对。谢谢邵老师带来这么好吃的煎饺。